封丕帝君求交际，重生后我与他共坟。封丕帝后护求手册，重生后偏执成瘾，共焚山河为聘。一场坠马惊梦，揭开血色前尘。代驾太子妃潜淹在梦中目睹自己的圣宠一生。少年帝王玄昭为他废六宫，清江山，却在凯旋时将他囚于朝阳殿，车裂情郎，屠戮至亲，最终与他共焚于业火。惊醒后，他颤抖着推开正在包扎伤口的玄昭，娶妻当娶贤，我配不上你。他却捏碎药盏，眼底翻涌偏执。阿姐的命和孤绑在一处，你死我亡。重生归来的玄昭记得更多，他自枪10钻碎的龙凤佩，他剜心刻下的百封婚书，还有史册未载的真相。那场焚尽江山的双燕之变，原是他为逆天改命设的局。今生他撕碎礼法，强废六宫，以血为墨立此生为后一人的毒誓，却在假太监重现的阴谋中，将浅烟抵在祖庙神坛。阿姐若想赎罪，不如与我共堕地狱。他是他的蚀骨镇毒，他是他的焚身业火。当封丕帝王遇见清醒沉沦的皇后，前世血债与今生痴缠在棠梨香中轰然对撞，他吞骨续命，只为索他魂魄。他以血为咒，逼他痛极所痛。史书工笔写不尽的是朱雀大街上万民跪拜的合葬碑，是灰烬里开出的并蒂棠梨，更是太庙婚书上未干的朱批，世事强求，不死不休。双虽封丕双向囚禁，极致救赎，看黑化帝君如何步步为营，将宿命炼成蚀骨情深。